今天进了一个击鼓传花的房间，我问问房主，房主，你身份配置好了吗？我配置了，配置好了。双狼，你配置的什么身份？一起抱团呀！我配置的是墨汁和炸弹。墨汁和炸弹，那你看看我是什么身份？回归正题，2号被票走了。至于为什么被跳走，那不重要，重要的是结果。开个警戒，在这守株待兔，再倒2个，我们就赢了。我队友都过来了，好蛋怎么还不来？终于来了一个3号，明知山有虎，偏向虎山行。你很勇敢啊！再来我的！来了，在后面。哈哈，干得漂亮，夺冠了！